我觉得我好重，我脸好圆。上妆必备擦乳液，特别着重眼下容易出油的地方，鼻翼、额头加强涂乳液。我现在完妆了，眼下跟鼻翼啊，上妆都超服帖的。实测一整天后，真的很油哎、欸。原本没有擦的地方，整个出油又脱妆，然后这边持妆效果真的很好，很控油哎、欸。整脸上完，好清爽，不粘黏，不粘黏，真的太清爽了。